上班族的假期房车生活，最后一天终于不刮风了，我们也要返程了。蓝天，没有白云。现在车里都有点湿热了，多少度？25度。然后把排气扇打开啊！昨天都吃土了，刮的。先出来溜达溜达呀，卷毛。终于不刮风了。外面天气好，出去不？卷毛，你也没睡醒了吧？你睡醒了吗？想睡回笼觉。卷毛上去啊！这桶水一会儿就放到这个柜子里面。哎呦，就不要在这么大个地方挤着。这几天真的是玩嗨了呀，睡得又晚，白天又大太阳又晒，房车出行瓶瓶罐罐护肤可不方便了。幸好我一直备着这个海葡萄的面膜，隔3差5来一片，不仅脸没红啊，还挺嫩的。这里面9种成分全是浓缩精华哦，没有一滴水来凑数。像我这种偶尔偷懒的人，一片等于水乳精华3件套。我特怕春天风一吹脸就干巴，那样的话擦什么都不好使。带这个面膜就够了，把皮肤喝饱水。像我前几天没贴，今天早上补上。哎，卷毛，你让我过去，让我在后面躺一会儿啊，谢谢。这个膜布是果冻质地，上脸几乎全隐形了，还不容易掉。我玩一把游戏，然后我这个面膜也贴好了。面膜敷差不多了，连续用了一段时间，虽然这几天天天在户外啊，你看我这个脸还是挺嫩的。卷毛，我涂个防晒，我就能带你出去玩了啊！哎呦呦呦呦！你现在厉害了，刚才汪汪跟谁叫呢？啊，出去！刚叫完也要出去又怂了。咱出去溜达溜达去，走走。哎呦，抓住！昨天送卷毛毛绒玩具的那个小朋友喜欢叮卷毛，但是我也没有别的礼物能给他。我把叮卷毛的冰箱贴揪下来，就给他送一个去。上车喝水去。喝水。这边有狗狗在叫。今天天太好了，哎，回来了。我想知道，如果我出去叮卷毛，你会这样着急吗？来，给你来个喝的。卷毛，小朋友喜欢你。现在要把这些东西就全都塞进去，准备收摊了。没喝完的水放到后门板上。丁卷毛就一直在这看我收摊呢，他怕你不带他。他可好奇了。卷毛收摊呢，你是不是怕不带你？带你，这个下回一定要买个新的了，这个扎手。上次就说能用就不买嘛。还是要买一个扎手。丁卷毛，我们该回家了。还有把锁。好了，收拾差不多了，可以撤了。那个灭火器，这个户外花洒怎么收？丁卷毛，丁卷毛，我们回家，好吧？你最爱听的就是出去玩和回家。现在已经不爱听出去玩了。卷毛，出去玩你只兴奋出去玩那一刻，剩下的就是盼着回家。跟着，紧跟着。这箱是高级碳，有日料店专用的钢碳，有微倍的木炭，还有苹果木，增加烟熏味儿。我要带回去。这个没用完不能扔。你看今天晚上这个天真好看，这个晚霞、落日，哎呀，太美了。回家啊。关门了，关窗了。